哈喽大家好，我是小棒。这三代雷影是当初比较强势的一个人法典忍者，但在削弱了之后，很多玩家希望他进行一些回调。不过目前暂时没有一些确认的消息，只是听说未来会有一个版本会进行一些大批量的改动人法典忍者，其中可能就有这个三代雷影。五月份大版本更新并没有提到一些人法典忍者，估计最快也要等到七月份了，我们可以期待一下。接着我们来看一下这次的实战，对面这个是秽土长门，这边被他奥义接技能打了一波伤害以后，我们替身先引他一个风属吸引，然后一个技能冲过去，你如果替身我们先砸个熊猫，这样刚好是把他秘卷跟通灵全都引出来了，但是我手里的秘卷已经好了，你要怎么处理呢？这边给他一个豆也没关系，我们先用秘卷拿先手，然后再用技能打一波伤害，这样我们手里已经有雷凯了，再把另外一个技能打出去，他如果替身我们可以直接反手顶雷凯，这样的话他肯定是想要抓取，那我们快速绕到他身后，因为他这个抓取不能往身后放，只能往前或者是往同一条歪轴位移，所以到最后他依然是没有拿到豆，我们快速用技能把他给带走，接着看最后剩一个忍者带土。所以你看现在这个三代雷影，他这个雷凯依然比较强，但是触发的门槛要比早期更高一些，而且面对现在一些主流忍者，他好像没有特别大的优势，必须要前期释放五次技能以后才有这个雷凯。这边被他拿到豆了，我们快速通过走位引出他这个秘卷，好，然后再通过走位躲一下普攻，没有躲掉，我们替身又看准他位置，一个技能冲过去，他放了一个虚化，我们快速放个蛤蟆仙人保护一下自己，看一下他的位置，用技能过去打一波伤害，因为他这里是有替身啊，所以说不敢连招，那他过来肯定是要压通灵打一波伤害，但是我这个血量他应该是带不走，如果衔接一个抓取可能就没戏了，但他选择留一个反手，或者是刚刚那个虚化技能还没有到 CD， 我们先引出他的虚化，然后一个技能冲过去，他没有拿到前手，我们快速再用技能打一波伤害，顶一个秘卷。这样的话，我们手里已经有雷凯了，所以说我们普攻先进行连招，不用着急骗他替身。他如果替身，我们先顶一个雷凯，拉开距离，然后再直接过去用技能拿到前手，快速用奥义把他给带走。好了，这就是三代雷影的一个实战效果。这次的实战过程中，水帘弹秘卷起到的作用还是挺大的，就是在没有技能的情况下，它可以提供一个较长时间的一个攻击，然后拖延到手里有雷凯，这个时候就比较稳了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到这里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